一光配什么全国都可发，点赞的朋友你们好，看一下又到了喂鸵鸟的时间了。鸵鸟饲料非常简单，农村废弃的农作物秸秆配点青草青菜即可。别看一只这么小的苗子，一年就可以长到200多斤，而且适应能力非常强，南北方都可以养殖。如果你喜欢养殖的话，点个红。